日本大风雪那次啊，然后曾国成啊，我们那一趟应该有20个人一起去，然后他们就整个整趟你知道吗？光坐车就坐8小时，到了机场还确定飞机不飞，然后也没有房间。我赶快打电话给我老公说，哎，这就是你表现的时候了。然后他就赶快帮大家安排房间。养夫千日啊，用在一时。养夫原来是用在这时候，然后呢，隔天还要分配哦，看谁有录影，然后谁先去搭飞机，谁先搭飞机，这样分批回来这样。因为我们那一趟其实是前面真的很好玩，但是就是刚好最后一天的时候那个大风雪，其实我们前一天嘛还在那个东京的街头路边堆雪人，然后做 snowman 就在路边哦，雪多着雪很大，对，然后大家开开心心的晚上也吃饭，想说哎隔天要出发了，先跟大家拜拜了，因为每个人班机不一样。然后东京的新闻都一直在报说，就是20年来的大风雪，这样很难得。然后他们到机场之后才是噩梦的开始，因为我想说，哇，你们好可怜，因为我都已经回到家了，他们还在机场。对。然后在机场哦，没有一台自动贩卖机有任何的饮料跟水，所有的插头全部塞满了人，你连要一个插头都没有。对。然后重点是隔了2天才把所有的人都送回来，因为班机全部整天都取消嘛，而且是全部的人难得有飞一班，大家就在想那谁先上，然后大家想说啊，陈哥隔天要录影，就谁大家很有义气，大家说那陈哥你们一家先走，那就像逃难一样。你们不是像铁达尼号那样啊？没有，让妇女跟小孩。是谁知道？如果你在，就会让你先回来。然后陈哥自己伪装成妇女。我跟你讲，那时候他们的讲法就是像逃难一样，因为先走的大家就含着泪看着他走，然后就是你也不知道你自己什么时候才能回家。我们就曾经就是有看过，就是铁皮加盖的铁皮，那个上面那个铁皮就被吹掉了，然后被吹掉之后，它就在那条路上面有跟雪滴子一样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躲在采访车上面啦，然后编辑就叫我说下去连线，我说不能下去。下去的话，头就会被那个铁皮给切掉，因为台风天。有一只鸡哦，头被砍断哦，那个身体还活了8天哦。会不会你的头不见了，然后身体还在？好可怕！好重击手，还在连线，然后8天以后，电视台的总经理林一峰，任务结束。那个时候啊，有没有？我们就因为我们是在那个 SNG 车上面嘛，然后就跟他们讲说真的不行，然后他们就说不行，身为记者，你还是要下去连线。然后我就看看其他的导播跟SNG 的摄影，想说我们如果一起讲说我们都不要下去就好了，结果他们竟然就说。玉峰，我们还是要下去啊！我就想说，那如果要下去，那就一起啊，大家讲义气啊，然后我就找打开了，然后那个风雨交加，然后就说我要不要踏出去，我就被推出去了，然后推出去之后跳伞啊，就把门给拉起来了，一脚把你踹出去。他们就在摄影机就在架在车内，然后叫我在外面，然后我就一边讲一边听到那种啪啪啪啪那个铁皮。不过因为我平常有做好事。所以呢，那铁皮后来就飞走了，就没有打到我。恐怖。